我国羽球队在印尼公开赛16强势如破竹，一举拿下6张8强门票，创造大马军团近几年来在超级1000赛的最佳成绩。我国头号男单李子嘉激战3局击败中国选手翁宏阳，8强赛事将和泰国一哥昆拉武特一较高下。接下来是当天的最大惊喜，世界排名第32的梁俊豪对垒台湾一哥周天成，小梁花了67分钟稳扎稳打，最终以21-18、13-21、17-21昂首闯入8强，迎战中国选手李世峰。第二男双伍世飞与诺伊祖廷手感炽热，在印尼的魔鬼主场击败东道主卡尔南多与马丁，今天将挑战中国的2号种子梁伟铿与王昌。万伟聪与郑凯文也没令人失望，同样是苦战3局，拿下丹麦选手克雅尔与瑟高，与师兄一起挺入8强，接下来会迎战台湾组合卢静瑶与杨博涵。大马第一女双陈康乐与蒂娜直落2局击败印尼主场的第一女双，今天将会迎来大考验，与中国的世界第一陈清晨与贾一凡争夺半决赛门票。混双陈建明与赖佩君顶住压力逆转丹麦组合，成功晋级8强，今天将对阵韩国8号种子金元浩与郑娜颖。